现在的电视剧参差不齐，粗制滥造的特别多，很多演员只顾着捞金，四处加戏，一些编剧也把观众当作小孩，剧情走势离谱出奇，还有说好的特效也是让人失望无比。网评最烂的五部剧，别告诉我你都追过，网友有那么想不开吗？下面我们一同来看看吧，你躲过几个坑呢？孤芳不自赏，由钟汉良和杨颖主演，这也是杨颖备受吐槽的一部剧了，有多少人是冲着钟汉良去的，结果失望而归，这部剧就不用多说了。臭名远扬，那片星空那片海，由冯绍峰和郭碧婷主演，讲述了平凡少女沈罗和海岛上的鲛人男子吴君兰相识相遇的故事，故事情节还是比较新奇的，但是豆瓣评分就不怎么给力了，只有 3.3 分。花谢花飞光满天，由何润东、张馨予、朱一龙、李欣、艾等人主演，该剧讲述了萧花谢司马四大家族由盛转衰的过程，以及花满天和千寻的爱情故事。虽然朱一龙也是主演之一，但是也掩盖不了这是一部烂剧的事实。豆瓣评分 3.2， 新笑傲江湖由丁冠森、薛浩进等人主演。笑傲江湖作为金庸武侠小说的经典之作，被翻拍过很多次，但是无疑新笑傲江湖是最烂的一次。豆瓣评分只有 2.6， 上古情歌有黄晓明、宋茜主演。第一集小明和蚁人猿造型出场就惊呆了观众，坚挺着继续往下追的观众会一次又一次受到宋茜白眼和皇家主姐妹一笑的打击。欢迎关注小编我，随时了解最新电视剧网剧电影动态明星八卦。